亲爱的，这是在纽约的最后一餐，你们要人家说最后一餐啊，明天还有早餐，最后一餐饭店的早餐。人家说最后一餐都要吃好一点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好好减肥，我觉得我们最近吃了太多淀粉。我们找了一间纽约的巴西烤肉了。我大概5年前来过美国，有吃过一次巴西烤肉，那时候是詹宏志请我吃的，可是我一直念念不忘。我对他的用餐方式啊，我真的觉得很特别。台湾现在巴西烤肉啊真的不多，我印象中台北的君悦饭店好像还有，那台中还是高雄也有一两家，可是正统的巴西烤肉啊真的不多。那我想说这次来纽约就来吃吃看。那我也不晓得我们四个人啊一餐到底会花多少钱？听说他的那个菜单的价位有分成是，就是餐厅周的菜单跟一般菜单。餐厅周的菜单呢，意思就是他的就精选的几种肉比较少。那另外一个价位就是原价的价位，就是所有的肉都可以吃。那你可以选择你要餐厅周的价格呢，还是说是原价的价格？那这边比较特别的是，我觉得我好专业。然后他还有分，就是你想要翻牌，你知道翻牌吧？就是皇上侍寝都会翻牌，那个翻牌，你知道吗？就那个翻牌，那个翻那个牌子，它可有分红色跟绿色的嘛？对，红色跟绿色，红色就是说，你先不要来，现在先不要给我来，肉先不要来，我还要吃沙拉吧。等我吃饱的时候你再上。他看到红牌，他就不会靠近你那个端肉的服务员。对。那如果说你想要吃肉呢，你就把牌子翻过来，就变绿色，就跟他说，我先要吃肉，他就会靠近你。那他们每次来的肉，每个服务生拿的肉可能不一样，有点像港点推车的概念。我觉得你这很适合做推销员的，你好像没吃过，对不对？我没吃过。哥讲的跟你吃过一样，就是我刚看资料是这样子写的。我们有定位，那进去看一下 ，Let's go。7 o'clock. How many people? How many? Four. Four. For what time, sir? 7 o'clock. 7 o'clock. Jeff. J-E-F-F. Jeff. Jeff Jong. Yes. 你不觉得进来的气氛很好？跟站在外面很棒。对，跟在外面那种感觉是不太一样。隔一扇门原来是隔了一个都很大的。对，真的。刚才那个 waiter 很酷，一来就跟我讲说我们没有 menu， 然后就给我们一张这样子，很帅气的这样，然后丢了四张像八排一样。发了四个圆形在我们桌上，对，没错。对，那这就是我刚刚说的这个，红色的就是先不要上肉，这就是要上肉。它这边有沙拉吧，然后一开始啊，我们可以先用沙拉吧。通常大家都会先吃沙拉吧，然后还有附一个可以点这个，这个是一些好像是一些甜菜。这个就是没有在沙拉吧上，你要点的话就跟他讲。那它有一些青菜啊，或者有一些水果，或者白饭啊，黑豆有黑豆。炸麻炸香蕉，对啊，香蕉，好特别哦。然后还有一些马铃薯啊，然后炸薯条、fries 就是一些小物啦，小物。这感觉是这应该算是副餐，对，前菜的概念。这张我不晓得是只能点一次，还是之后还会拿来。他应该会一直，你如果跟他说你还要这张，他应该就会再拿来。好吧，知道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，这张前菜到底是可以一直点，还是只能点一次？哇哦！Orange juice. Orange. 干杯！先来带大家看一下它的沙拉吧有什么。哇，好多东西哦！这是番茄，然后跟那个罗勒叶，还有鸡蛋。好特别哦，真的好特别，没看过，第一次看到。其实也还好，就是把它都弄大。对啊，看起来很特别。然后沙拉。果然连美国的茄子都比较大呢，这茄子吧，这一片好大哦，我要吃这个。它有副筷子，它有寿司，对啊，它有寿司，看起来这寿司看起来很不赖，没想到巴西烤肉有副筷子。这个如果夹一下鼻子蛮好用的。讲一下它的沙拉，你刚才感觉怎么样？它的沙拉感觉上就是比我想象中的东西少一点，可是它的菜色就是
很精致啊，我觉得虽然都是比较精致一点，不会很随便，就感觉上有些人可能哦瓜就是放瓜，然后不是就是哦就是哦可能有好多种瓜让你选，就是茄子、黄椒、青椒、红椒，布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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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椒都有在一起，不会只有一种沙拉，我想一定就是沙拉，就沙拉，就是这种。看得到吗？这样绿花野菜，然后紫洋葱、番茄，一个蛮特别的组合。真的蛮特别，看起来完全没有调味。是你忘记加酱了吧？那边有酱啊，你应该加点酱吧。好难吃。像在吃草吗？就是要加点酱啊！好苦哦！这不行，这母汤真的。好，来吃热食。新香辣茄子。这茄我茄子加两种，一个是这种，一个是这种。这是凉拌菜。哦。香菜味很重，这个没有什么茄子味，都是调味料的味道。这节瓜，它节瓜好大。对啊，好大，看起来很大。茄瓜很脆，很甜，很好吃。先来吃一个它的茄子，太大，我先把它切一半。没有味道。你对巴西烤肉的沙拉并不是非常满意的感觉？我觉得是因为你没有加酱。为什么都不加酱？对啊，让你自己调味。它酱其实有六七种。他餐前有送一个面包给我们，来吃看看这个面包好不好吃吧。好，来吃这个，这面包感觉有点像比较里面比较空心的，来吃看。这好吃，它有点像马吉，它很像起司球，对啊，就是很像以前我们台湾也会有那种面包起司球那种味道，蛮好吃的。现在可以再续吗？如果这可以再续，我觉得这个可以再加。你来这边是吃肉的，不是来吃那个？哦，对对对对，没错，这人点一个，真的是哦。OK。哦，这个是要让你夹你，它切下来。OK。OK。OK。We need to grab it with your tongue. We need to grab it. 我夹起来。Thank you. OK。老板，你要不要？好。OK。It's beef. 羊肉。我们搞不懂，他说一个 lamb， 结果是羊肉。大家记得 lamb 是羊肉，如果你不想要吃羊肉，就他听到 lamb 就说 yeah。 你拿了一块羊肉跟一块牛肉。牛肉。哎，你翻地牌啊，他马上就在你旁边呢。然后眼睛很好哎，那我现在来考验他们。然后再翻回来。他考你们吧。没有。好，不要这样，太搞笑。来吃一下，吃一下。先吃一块它的牛，我觉得牛看起来稍微黑黑、干干、扁扁，来吃看，看怎么样？哦，很热哎！很热吗？肉很香，它那个味道我蛮喜欢的，可是我觉得它的肉选的部位稍微比较干，干一点，可是我可以接受，我会把它吃完。这个肉我大概还是可以给到7.8分，它旁边。是用烤的吧？对，我吃吃看。巴西好像都是用窑烤还是炭烤的？我吃看看那个味道，来。它旁边很好吃哎，很贵哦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服务生上菜。快点。它旁边很脆，很香。对，很香哎。焦焦的味道。它这应该是炭烤的吧？嗯，好吃。比较选的部位比较不是，对，油脂比较高，是比较瘦肉。对，可是很香，非常香。羊肉怎么样？没羊稍微不多，你吃看看。好，我来吃看羊肉。羊肉一点点，尾巴有一点点羊稍微，可是整体的羊稍微没有很重。我觉得羊肉我可能就是不会再点，我觉得味道蛮重的啊。我是觉得只有一点点，还蛮好吃的。可是它的羊肉比刚刚那个牛肉吃起来好吃，咬起来那个口感。
比较 Q， 比较软，比较嫩一点。刚刚那个牛肉的部位比较干，比较长，可是这个羊肉没有那个焦焦的味道。对，比较没有。嗯，No? We can share. 他说这是牛排，对，有点像沙朗。对，感觉吃看看。这个肉看起来就跟刚刚的那个牛肉烤的方式有点不太一样。对，来吃吃看。这比较好吃，这比较好吃哈。这油脂比较重，它的部位其实有很多啦，可是因为我们的英文真的太破了。对，真搞不清楚它到底是给我们什么部位。反正美不挑食，就吃吧。对啊，反正我们知道它是牛肉。目前我觉得最好吃是这个。我要吃看看。哦，其实比第一个好吃。这个好好吃哦，它的外面有 coating 一层类似酱的东西，它那个酱啊是有点带那种焦香的味道。哦，这好好吃哦。这个是一个不一样。对，我喜欢这个焦焦的味道。哦，好好吃。不喜欢这个，跟前面的味道都不太一样。好吃好吃。现在我们的前菜来啦，炸香蕉，吃一下炸香蕉看看。这个炸香蕉是为了体验那点的，它是香蕉控。你会不会觉得它不够大？香蕉我是就是不会特别想去吃它。可是香蕉我就便秘的时候会想吃。可是香蕉吃越大越好。也不行啊，就是刚刚好就好，不然你放不进去哦。哦，也是啦。哦，它好软哦，好吃对不对？好吃哎，外酥内软，蛮好吃的。它里面香蕉已经不是像那种硬的香蕉，整个是软的，然后外面炸一层那个炸的很香。哎，我觉得大家推荐大家点一份炸香蕉还是吃。好吃吗？好吃，抓个回细给。好吃哦，汁超多，汁超多。这个跟那个嘉义的喷水鸡肉饭有异曲同工之妙。不一样啊，它很像皇家香肠那样吃起来比较多，就是美式的香肠，稍微都比较咸一点，比较有烟熏味。然后他们的皮稍微比较厚一点，比较厚。就是外面那一层膜要怎么讲，就是膜啦，然后里面的肉味比较重，很像它就是真的肉，你吃得到里面还有一块一块的组织感。好，最后我们正吃太饱，讲解一下鸡肉，看看它的鸡肉到底好不好吃，开箱一下它的鸡肉哦，感觉很嫩 Q 哦，好吃哦。你是不是做效果？真的好好吃哦，我妈。哎，这家是不是很推啊？真的蛮好吃的哦。哎，这家推不推要先看价格，等一下看价格。对，这肉好吃哦，很厉害哦。这个是火鸡肉培根，这个是猪肉，这个是牛排，你要吃吗？你要不要吃？他已经有点厌世了，吃太多，有点多，蛮多的。猜一下多少钱？来，我们都还没看哦。你不做一个要1000多块吗？我觉得我们四个人加完小费，大概要吃8000。我们喝了4杯酒、2瓶果汁跟4个套餐，10000块吧。你觉得大概10000？我觉得大概是8000。我们没有吃点心哦。我觉得我们小看纽约，真的。可想而知，这杯啤酒应该也是在300。
我们现在要猜的数字是加完小费的价格，八千。他们的一万。我们看一下揭晓。好开哦！好紧张啊！今年的最佳男主金钟奖最佳男主角是，我算一下。他已经加小费进去了。多少钱呢、啊？比我们想象都便宜。真的假的？我觉得吃这个就好，干嘛去吃什么纽约小午餐？神经病！哇，算对，很值得吃的，很值得吃。哎、欸，好天哪，怎么是这个价格？而且它的用餐环境气氛超好，我觉得很热闹。我真的觉得就是比我们想象的都便宜非常。真的假的？我以为要八，你猜八千的，对，我猜一万，对，结果、欸、我猜的价格是它的快两倍。哦，对，五千块而已。五千多，哎、欸，五千多真的不贵。179.20，哎、欸，它很划算的，一瓶果汁是3.5，100多块台币。对，然后一瓶 Corona。我们现在看到，我们现在价值观是不是偏差？我觉得我们现在价值观已经偏差，因为我们在纽约真的就随便吃一个自助餐就要1000多块。对，它的 Corona 4瓶是25块。我没有办法想的是我醉了吗？对，四瓶我是不是打错了？一瓶是7块，在纽约来讲不贵啦，真的。哎、欸，我们在飞机上喝一瓶酒也要8块呢。好啦，再叫个甜点来吃啊。那一个人多少钱？他是不是算错？因为他这个是dinner只有2份。对啊，小朋友可能没算钱。为什么？小朋友不算，你那么大不算，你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小朋友可能没有满身高，所以没有算到钱，还是什么？为什么不收啊？加完小费大概是6500。所以刚刚的那个价格179.20，再加上对6000多，其实也算还好啊。对啊，以纽约来讲，我觉得是这样算是还合情合理，非常吃那么多肉哎、欸，真的很多哎、欸，我们在外面吃那些阿力不打。对啊，那就拿阿力不打吧，算阿力不打。对啊，对啊，我们在随便外面吃那自助餐餐盒，平均起来。就随便讲，真的没什么，也都随便都要绝对超过1500台币。哎、欸，可是我真的很想跟他确认，是不是小朋友不用。我刚才自己很好奇问他啦，小朋友是不是不用钱？他后来就问我女儿几岁，所以他说又不用钱，那我女儿要付一点钱，所以账单会有点改变。等一下我们再看一下多少钱。刚才我们太诚实了，跟他讲说两个小孩子是不用钱。结果他把账单现在给改好了，两个儿童是43.90，总共227.03，总共是7029块，加完小费，那你再加完那些税金什么的没有的，大概就是要8000多块台币。这趟我们吃了8000多，哇，真的不便宜喽。对，非常的不便宜。店员很认真，他们领小费前有在跟小朋友玩游戏。是觉得还是要诚实啦，就是我觉得我刚才是还是很想知道，就是到底该付多少钱给他们。虽然就是多付一点，我觉得他第一次只是忘记把小孩子的账踢进去。那到最后啊，悠悠也是有算钱的，就是两个小朋友都有算钱。我们等一下到外面做结尾，再告诉大家我们的感觉到底值不值得来吃巴西烤肉。Thank you， 拜拜。Bye bye，Thank you。他们这边厕所还有一个服务人员，然后我拿一个1块钱的小费，我拿一个1块钱小费给他，因为他服务真的不错。就还有给我们卫生纸，对不对？你洗手的时候怎么样？就是说他顺便给我卫生纸。就有介绍一个好朋友给认识。不要，你看，呀，他对这间店的感受吗？很是很爱吃肉的人，而且它的肉烹调的都还不错。沙拉吧我觉得就是算是可能7分左右吧，可是它的肉我觉得都可以普遍给到8.5分以上。对，它不便宜啦，我们总共4个人吃了8000块，一个人预算呢、啊、大概要抓2000块。另外一个层面是说体验一下不同的文化，因为这样的饮食方式在台湾真的比较少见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介绍的巴西烤肉。哟，结尾，专业结尾。好了，老爸的影片已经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老爸的影片，你要订阅、分享、按赞，还有要订阅这个频道，还有要追踪老爸跟新天队。
蔡依林的 IG 哦。你有没有觉得你越来越忙了？东西好讲，要讲。那你有吃饱吗？看看。About the others, you set my world on fire. You're